即使我做了那么多的努力，妈妈的病情依然越来越严重。我很怕再一次经历失去妈妈的苦痛，我必须去改变一致的未来。妈，我好想看到你变成老太太的样子，满头的白发，然后满脸的褶子，戴着一副老花眼镜，然后还在那儿嗑着瓜子儿，还是假牙我给你配的。哎呀，别，你今天干嘛呀你？哎，我觉得你有点问题啊，是不是需要找一个心理医生给你看看？好啊，哎，这样吧，我们明天一块儿去查好不好？你查全身体检，我呢去查心理，怎么样？就这么愉快的决定喽。你今天真有点奇怪啊，像是跟我道别。是重逢，妈，是久别重逢。喂，嘉诚，我想见你。我也有话想跟你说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不是什么特别的日子。自从英国回来，好久没跟你一起吃饭了。今天要把这顿饭补上。这第一杯酒，我祝方阿姨，希望你能尽快带她去英国接受最好的治疗，希望她的病情有所好转。这第二杯酒，我敬你，希望你能永远开心快乐。你别再喝了，嘉诚，你再这么喝会醉的。其实我今天心里憋了很多话想要对你说，所以这第三杯酒我敬我自己。我希望我能有勇气把接下来想跟你说的话说完。时间，我们分手吧。我一直以为我可以在自己的轨迹上越走越高，可是，在现实面前，我却越走越偏。一直在这样的现实面前，我没有办法找回那个之前有自信的自我。我必须给自己一些时间和空间，否则我将一事无成。你要的时间我可以给你啊，你要的时间和空间我都可以给你，但是我们没有必要分手啊。你不明白，我们两个现在情况很不稳定，有很多事情加在我们两个人之间，我的事情，你妈妈的事情。时间都知道，他给的我没有办法去考虑我自己的未来，是我们太年少，更不要提及我们两个人的未来。
但事业和理想对我来说很重要，我受不了自己就这么堕落下去。我最受不了的是你这么无条件的去包容我，安慰我。所以我希望在现阶段将感情先放一放。我根本就不在乎你到底是不是成功，我也不在乎你成名与否，我只是想要跟你在一起，我就知足了。如果我都不是我了，你跟我在一起还有什么意义啊？可是你迟早都会成功的，这些我都是见证过的，你信我好不好？你不要跟我说那些所谓的未来，我受够了。如果不是因为你的出现，这一切甚至不可能会发生。如果我没有离开程建院，如果你没有喜欢上我，说不定我们两个还在自己不同的人生轨迹上。那么我想我们两个人也许就不会像现在这么痛苦。你后悔爱上我了吗？也许我不值得你喜欢我。我才是你事业发展的绊脚石，对吗？谢谢你陪我走了一路，但是接下来的路，原谅我不能陪你再接着走下去了。这是我准备带去英国参加比赛的作品，同时也是我大学毕业的作品。要不是这次比赛，我才不会把它拿出来。好漂亮。这样就不冷了吧？要这样才不冷。谢谢你，我会带着你的那番话去英国。不管别人怎么说我，怎么样批评我，我都不在乎，因为只要我知道你心里面是这样想的，对我来说就足够了。好想陪你一起去哦。